当布阿洛伊台风在中部地区造成严重损害之际，一幅画面令人动容。那间5间茅屋与胡志明主席童年生活有关的茅草屋，位于金莲乡森村，仍在风雨中屹立。这座房子保存住与胡伯父一家人的记忆，他是越南人民敬爱的领导人，以朴素生活与坚强意志闻名于世。由于在台风登陆前就已主动加固与防护，该茅屋并未受到严重破坏，成为民族文化遗产与记忆保存的见证。